Hello，大家好，我是 KNL 货币的小金，爱模型、爱科技、爱生活的小金。今天我为大家带来这款模型呢，又是一款绝版的合金飞机模型。这是一款巴西阿祖尔叫蔚蓝航空的一个双塔螺旋桨的这样一个发动机。看一下，哎呦，这怎么包装太简单了？爸爸，我把你。Hello，大家好，继续看这个包装还是很简单的ATR 72，哎呀，半天竟然没有开灯啊，不好意思啊。ATR 72阿祖尔巴西的这样阿祖蔚蓝航空这款模型呢是一个蓝色的我看一下，一款蓝色的XX2704的又是一个 Jesse Win 的这样一款这个1:200的这样一款合金的这个双发螺旋桨这样一款模型还是很酷的这个编号应该是XX27042704可能是这个 PR-ATR 的吧，还是 PR-ATB 这个不太清楚，打开看一下这个也是绝版的我也是闲鱼上淘来的，高价呀500-600块钱好，我们看一下包装盒，哎呦，首先是这个展示架，非常简单做 ATR 72 1:200木的这边有一个展示架一个螺丝。好，我们直接打开。当当当当，这个卖家保护的还是很好的，这里有一个透明的这样一个薄膜。嘘，太酷了，这个飞机是不是？我们看这螺旋桨能不能转可以转的，两边都可以转这个轮胎呢？轮胎好像也可以转，也可以转我们对焦对一下，可以转。后面的轮胎能转吗？也可以转。这个轮胎很有特点这个样子。这有个600 ATR 72 600的吧？我看一下它这个编号是 PR-ATR， 一款蓝色的后面的这个有它这个航空标准的这样一个巴西的这样一个国土的这样一个地图的一个数码彩色版看下面的底部、侧边、正面。这个尾部 ，OK， 今天的开箱呢就是这样，这是一款1:200的巴西阿祖尔这个蔚蓝航空的一款蓝色涂装的ATR 72 600的这样一个双螺旋的这样一款发动机不是发动机飞机应该是一个支线合金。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KNL 货币小金，大家都是感兴趣了解点赞、关注、转发、评论，拜拜。